好啊，冬菇火腩炆黃鱔。材料：黃鱔、燒肉、金華火腿、冬菇、生薑片。黃鱔湯洗乾淨，並用熱水拖去潺液，抹乾後切成約2寸長段備用。燒肉斬成小件備用。冬菇用清水浸軟去丁，洗乾淨備用。金華火腿隔水蒸熟，切成片備用。生薑刮皮洗乾淨，切片備用。起油鑊爆香薑片，然後唔要放薑片醃去爆香，放入燒肉、冬菇、金華火腿，爆香爆炒片刻，將鱔段加入蘸酒，兜炒均勻，注入適量清水，冚上蓋燜煮約10分鐘。以生抽、老抽、鹽、糖、胡椒粉各少許拌攪，注入鍋中，加適量生粉水埋芡，兜勻即可上碟食用。呢個就係冬菇火腩炆黃鱔，就係啲黃鱔、燒肉、金華火腿、冬菇、生薑咁啊，呢啲咁就係冬菇火腩炆黃鱔。多謝觀看、訂閱、點讚，拜拜。